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大师，喜欢频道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 跟 B 和 Twitch。那我们现在继续游玩《幽城幻剑录》。那上一集是解决了宿州城的那个兵权，然后得到一个兵之兽魂石吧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去高昌，不是高昌古城，是凡沙堡。然后我们去四楼会拿到一个太乙战盘，还有一个百草药典。OK， 好，我们出发吧。夏侯仪，是你？刚守的庞沙洲，真倒霉！刚出完庞沙堡就马上遇到敌人，没办法，看来先下手为强。寒沙保重，想动手的话就来吧。等等，夏侯公子，我可没有对你动手的意思，只是向你打声招呼而已。打声招呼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是这样的，自从夏侯公子一行上次来过之后，包族家在全跑弟兄。夏侯公子是有非敌，如果你这次打一防，务必以客人之礼相待，否则将以宝归严惩。啊，原谅包主有先吩咐过了，能够和你们化敌为友，从此不再多起争斗死伤，这次再好不过了。小侯贪腹，看守监牢之责，不能为公子一行作陪，请公子你们自己在堡内逛逛吧。哪里，多谢你这番说明，我们不打扰你了。OK。当自己家的意思了，就是看守没有囚犯的牢房，这样不是很闲吗？欸，很爽欸，为什么这个也洗啊？啊，好，然后中间这边有一个用一个黑铁钥匙，在之前救黄埔镇的时候有拿到一个钥匙，应该是这个吧。不是啊，也不是，到底是哪一个啊？黑铁钥匙啊，对啊，是这个啊，对，嗯，好一件别致的卧室。这该不会是黄埔堡主的房间吧？哇，上闯人家房间。哦，咦，这东西的样貌，似乎就是宿舍那位张师所说的太乙战盘。好，就跟黄埔堡主借用一下此物吧。你没有刚借用，你没有通知黄埔生啊，你直接拿走。是没对准的部分啊！这么百草药店，想说各种药草之用，说不定就是甘州城药铺老板轻轻弄丢的那本，就拿这本给他代替用好了。乱拿人家东西给别人，小偷啊！有小偷啊！好，我们这时候回一楼。这古老邦吴的壁画上所描绘的女子。当真是千年前的兵仪吗？而这幅画又有着什么含义？或许有一天，我会知道这个问题的答案吧。OK， 我们要走出去，走这里。它是一个雷电之气，是不是？这令人全身发毛直竖的感觉是。那爬上堡弟兄说的没错，这附近的紫电之气的确很重。不过，这是因为地势较高的缘故吗 ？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到龙居岛了。香花子前辈，你在做什么？小子，你来了。老子那是沿着紫电封闭，你在后面看着，一会儿就好。紫电封闭。正如老子所料，这雷鼓打得不怎么样。这魔女脸上的紫电精气着实弱了点，应该换个地方试试才行。小王子前辈，我刚刚看到的雷电是……那就是紫电封闭的杰作。这紫电封闭是老子以风雷禁欲炼成，其性吸雷附电，能将附近的紫电精气凝聚一处，然后轰然发之，就像看到刚才一般。原来如此，不过前辈，
这紫电封闭却有何妙用？妙用？你这问题问得好，到目前为止老子还想不出它有如何妙用，不过以后想必就会想到了。说的也是，正巧小子你攻逢其胜，老子为了怕失败一次我两颗，结果没想到一举成功，只多了一个紫电封闭，就送给你好了。想必是前辈自己想不出什么用途，想想留着也没什么用，就送给我了。也罢，或许以后用得着也说不定。多谢前辈。啊，不用客气。能找到合适的地点，不妨把它拿出来试试看。不过在雷打下来之前，最好先躲远一点就是。有机会的话，晚辈一定要试试看。OK， 好。紫电封闭，哦，原来长这样。OK， 使用。这些紫电机器如此强大，若把紫电封闭用在这里，不知会引起多强的雷电。就算是帮香王子前辈试试看好了，这样似乎也蛮好玩的。雷马上就要打下来，快走为妙。这雷的声势果然不凡，等等，我会感觉到好像雷网中出现了什么东西。哇，直接把灵兽给召唤出来，这不是神将相应的那个宠物吗？这是雷之灵兽阿茂，我应该第一次见到，可是又好像曾经在那里看过。是谁把紫电剑气聚发于此？这强大的雷环电煞扰动了天地诸气，似乎西部的魂体再次凝聚重生。是谁精脑无知沉湎？原来如此，这里的紫电剑气之所以特别强烈，就是因为雷之阿毛的缘故。可是他又为何在这里？妖环的气息，这令我为之窒息的邪愤。是三王子奴之魂吗？敌人，奴之敌人，务须除之灭之。怎么莫名其妙就想动手吗？好一只不讲道理的鸟，要打就来吧。怎样，我是任性的鸟。刚配错，我应该配，来不及了，我已经配完了。应该是很好打。哎，哦，写着问号。蛮弱的吧。明天是天天姐姐最后一幕了，特别幕200块，打完就可以天天姐姐就是正式落幕了。哇，好痛。啾啾咕咕，哦，他长倍率这么高啊！哇，死掉！
我是要重打。哎，我记得我有复活的啊。哎，没有，有吧？哦，有黄镇长。这个回气。还好还好，吓死我了！去死吧！阿茂阿茂，眨眼。雷兽航母，这下应该学过了吧？是我输了。这些机器上去之后，不是要回到风石之行继续沉湎？哦，鸟要怎么配啊？嗯啊，好，只能这样了。好了，就这样。被打败的阿茂化成一块发紫光的石头。雷兽紫兽魂石，雷兽航母化成了，雷兽航母化成了兽魂石。想必会在来日派上用场吧。OK， 重新打，把那个药点给他。哎，药点在哪？在哪？哦，直接点那就好。秋姑娘，你说你遗失的百草药典，这下刚好有这一本百草药典。这本虽非你所遗失的原物，但若你用得着的话，就请拿去吧。这位公子，真谢谢你。我在找的就是这本百草药典，虽然是出自另一人的抄本，但内容是一样的。真多谢你了，姑娘不用客气，你用得着就好。蒙公子为了找到另一本药典，我总给你一些谢礼才行。对了，我从小跟爹学习易经药理，对诸多药物药材的用途格外有兴趣。以后只要有机会，我就告诉你一些这些年来用药调剂的心得，这样可好？俗话说千金难买真学问，以后就请教姑娘你多多赐教了。OK， 听说有一名名叫灵曲的灵兽，正上大夫药草商头头。这灵曲四肢各是名贵药材，行踪神出鬼没，防不胜防。还有这种灵兽极为罕见，不然他们可要叫苦连天了。欸，他没有说他喜欢吃什么吗？我听位老草药上说过，灵曲最喜欢吃的药材就是紫霜灵芝。只要紫霜灵芝，灵曲念千方百计来偷吃，而且吃完后就一醉不起，让人又气又爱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想看看灵曲是什么个模样。OK， 好。陈先生，太乙张满的事情有着落了，你在找的是不是这个？啊，就是这个太乙张满，没错。年轻人，没想到你真的为老夫找到这个，这些不曾经的东西，就当作谢礼吧。两个铸密封石。两个神灵金丹，乌光玄铁，一千两灵子。陈先生，这谢礼倒是其次，要紧的是玄机妹子的天煞死心之茧，请你无论如何设法帮她化解。这个老夫自然记得。来，小姑娘，把你的姓名生辰八字写下来，一样都不可缺。好，有了他的生辰八字，老夫便可以开始驿站和新站。先算出他的命数，流年星宫要土，在太张推占死门所在。陈先生，我们何时可以得知结果？新占和驿占都要花上一段时日，不是马上就能知道结果的。这样吧，
你们有空就来一趟苏州，只要战象有所进展，老夫就会告诉你们。也就只能这样了，陈先生，那我们下次再来。OK， 好，好，我们找到李大夫啊。我最近为了一件事苦恼不已，这些年来，我潜心钻研药理、药经医理，花费了无数心力的时间，却总觉得已经很难再有精进。我该继续坚持下去，亦或是改弦易辙？哎，我该怎么办才好？李大夫，我正要想起一件事。前些日子我交了一个朋友，他送了一本他的著作，这本书说来和医疗有点关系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过目？哦，那就让我看看吧。有趣有趣，这书中所论述的眼睛之血来自西方，其方法虽和咱们的医疗全然不同，但却有同脉共理之处。看来我总要找到我寻找已久的新方向。阿姨，这本书借我一阵子如何？这本书所学的学问我半点都不懂，反正放在我这里也是埋没它的价值，我就转送给李大夫你好了。真的？那真是多谢你了。我迫不及待要好好研读这其中的内容。阿姨，我先到后里透透去了。李大夫说走就走，一会儿就不见人影，看来他真的找到期盼已久的新方向了。哎，可以上去咯。哎，到底五份大黄丹，三份丸子菩提。哎，这么东西，玉神幻物。哇塞，李大夫里面都是宝物哎，紫霜灵芝，而且两份。是这样，应该还有啊，应该还有两个。哎 ，OK， 好，找完了。我们看一下那个紫霜灵芝，这到底是可以用到哪里啊？应该是合成用的吧。OK， 方老爹，故事里的盐罐又快卖完了，你再去弄一些回来如何？啊，知道了。不过这把老骨头最近不怎么带劲，再等了一两天吧。哎，这是你老高兴了。这位公子，安排你那个路。啊，真对不起，我这就离开。幺零学 ，OK， 然后嘞，离开店询问老妇人。这个吧，OK， 那我们出城再进来。哇，这么搞纲哦。方老爹到底是怎么了？这回照出去采盐，过了好几天都还没回来。听说最近大漠里不太平静，该不会出了什么意外吧？方老爹，就上回嚷着骨头不舒服，不怎么想去采盐那位老丈吗？啊，公子你倒记得清楚。对了，那时你的确在场没错。既然如此，你可知道方老爹一向都哪里采盐吗？或许晚辈可以带我前去查看一下。方老爹一向把采盐的地点当作独家秘密，从来不向他人提起。我只听他说过，那地点好像在什么罗布泊附近。罗布泊，嗯，这沙拉城里商旅无数，我想总可以问到那个地方的。如果公子愿意出力的话，那就一切拜托你了。咦，这不是以前我们在凉州调查绿洲营地之事时，因爬山保重而认识的行商查士格大叔吗？查士格大叔，好久不见。哎，这不是恩哥吗？
没想到你们来沙洲啦。之前听简大宝说你又出外做生意去了，没想到可以在这里遇见你，生意可顺利吗？实不相瞒，我跟和这一次商队约好的这个碰面交货，我找到了结论，所以现在沙洲城里消磨时间，人工你们呢？我们还是一样到处游历，顺便调查一些事情。对了，大叔，你常在这一带来往，想必试了许多地方，你可听过罗布泊这个处所？罗布泊，这我当然知道，这是塔克拉玛干沙漠东时的一个咸水盐湖，据说有名的古兰城以前在那湖边，不过平常没什么人会去那里，算不得是什么值得一看的名所。怎么，恩公，你想去那里吗？是啊，大叔，你可以告诉我罗布泊位在何处吗？这当然没问题，出过这沙洲城，往西北走一段之后，沿着天山北路的山脉南里而行，顺利的话4到5天就可以看到了。原来如此，多谢塔斯格大叔。小事一桩，恩公你客气了，恩公都有什么想知道了再来这里问我便是。沙漠中的盐湖罗布泊竟然放了一堆他的柴烟，场所如此保密，此方并非找到罗布泊就能找他的所在，到那里之后再试驾搜找一番吧。往左上角这个吗？感觉不是哦。不是，好，我们找到罗布泊隧道入口，这地方是，这里看起来虽然不特别，地貌气息却异常纷乱，莫非有幽界异域混存于此？有意思，最后去看看吧。这应该没有迷宫吧？以后我要小心直播啊，要不然跑出一些奇奇怪怪的图片怎么办呢？在下面这个吗？等等，这宁远幽界的气息和在高山古城地下室是一样的感觉，前面该不会又是……是的，那幽界的气息是来自于此，看这门户原配位于此地，只怕也和之前那些地方有所关联。这是，真的有敌人，所以这是主线剧情没错。两年后的预告，哎呦，大家对我新家这么的期待，我现在还在用客变，我都快烦死了。这只是不是很强？哦，4000滴，看光速。直播，因为直播也是 YouTube 的，你直播完之后，它一样会审核啊。没想到这门外竟有幽界异兽徘徊，不晓得门内会有什么，进去瞧瞧吧。你不是彩银的方老弟吗？你没事吧？公子，你们怎么来这里？莫非你是来救我的？外头的怪物呢？已经被我们解决掉了，幸好我们没有来迟。老爹，这怎么一回事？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老夫其实也不是很清楚。几天以前，老夫和以往一样来到这里，准备割采盐块带回沙洲贩卖营生。走过外头那旧蓝道时，后来眼前蓝芒一闪，镜头都有几只没看过妖物，老夫吓得魂飞魄散，立刻躲在这房里闭门不出。仰天来，不闻听到门上的
门上传来烧爪声，想必那家伙尚未退去，也不敢开门出去，就这样一直撑到现在。好在老上天保佑，唐龙公子这回不来救我命，老夫就算没命丧于妖物手中，在这啥都没有的时势一直待下去，只怕也会饿死渴死在这里了。这么说来，此地幽影聚集，地脉纷乱的异象也是最近才开始的。不论如何，如今这已非久留之地，老弟还是赶快离开此地为宜，差你的工作就暂时歇下吧。是啊，这怎么说还是性命要紧，多谢公子远来相救，老夫这就回沙洲去了。方老弟，请让我们送你一程。这位老弟不止大难不死，看来活蹦乱跳的呢。既然他是在采盐途中被困于此，那采盐地方应该离这也不远，待会送他去看看好了。哎，这么宝物。OK， 难道方老弟？啊，好亮！哇，这是。这样的景象我还是第一次看到。想必这里也是罗布泊的岸边岸，但后来湖移水浅，水中盐分逐渐结成厚块，才会变成这个样子。这里到处都是盐水，厚厚的盐块，应该就是方老弟所说的采盐之所了。一直往前走吗？这好像一个门，对不对？这盐块积得好厚，看来颇不寻常，莫非底下藏有什么？夏侯兄弟，我也觉得这个下头有意，再不是把上面的盐块掘开看看，盐块不像坚壁那样坚硬，或许会花点功夫，但并不难撬开。嗯，这么就这么办吧。于是夏侯爷一行各自拿出冰刃，开始把这几个看起有意的盐块掘开。这是个往地下入口耶，这路通往哪里呢？既然这有入口，底下应该还有其他遗迹。等等，莫非这整块岩层底下都是楼兰城的遗迹？查士可大叔说过，楼兰城古时为罗布伯办如意迁移的湖水掩盖楼兰城的遗址，变成今天的样貌，那倒十分合理。如果能进去一窥究竟就好，只可惜这入口被石门紧紧封住，看来从外头是打不开的。不管怎么样，这种是大发现，这不是先把这件事记在心里，或许以后能找到进入此地的方法。嗯，此刻也只能先这样了。既然进不了这路口，咱们先回城镇休息吧。这寒烟带煞的风，真令人不舒服。嗯，那我们走吧。好，我们回到沙洲城了。我是怎么了？为何心里忽然一阵莫名的骚乱，像是有什么凶事快要发生似的？是我多心了吧？这感觉是……怎么事都忽然冷了起来？地上的太阳明明还笼罩着，不对，好像什么吞噬了天穹之中的黄热羊粪，这阴气是来自于日食。天怎么忽然黑了？天哪！你们看，太阳被黑暗给吞掉了。真的耶，这怎么回事？没有太阳，人世不就陷入一片黑暗？这要该怎么办？等等，我听主播说过，是要说天狗食日。不过这时候一会儿太阳应该很快就回来的。真的吗？你瞧现在暗成这个样啊，天边竟然亮起来了啊，这是多谢观音保佑，菩萨慈悲，太阳又回来了。瞧，天狗把太阳吐回来了，我说过不用紧张的嘛。早说嘛，俺刚才是吓了一大跳。真是的，这什么意思嘛，怎么又是没事喜欢被人吓？管他的，没事啦。我倒希望自己像他们一样乐观，日月之时并非偶一可见的天象奇景而已，他们乃是另有含义的不祥天兆。过去只要有日食出现，天下必起凶乱之势，只是这是时来的突然，去的也快，却不知它代表着什么。说不定这是……那不是错觉吧？在太阳被幽暗吞噬的瞬间，我在天际看到的是……夏大哥，你看到了什么？夏侯爷，你没有看错。
明堂那八大师，这是事实，你是在明显不过的天劫之兆。夏侯乙，你也感觉到了吧？在日时之刻，充满天际的幽篁，就是从洞开的天幕中露出的幽界一角。就在你重临昔日的住所之后，被你停下的天命的仪轨又再一次开始转动了。你真正的宿命，从现在才要开始。而不论这回你最后的选择怎么做，我们师尊者都会把这一切做个了断，师尊公不容这种事情再继续下去。明人那么大师，我夏侯乙，我们今后是敌是友还很难说，就看你的下一步会是如何，你好自为之。明人那八大师，夏侯大哥，一定，你可别想太多。公主大人不也说过了，一切冥冥中自有安排。做你想做的事，走你觉得该走的路，所谓船到桥头自然直。我相信此刻到最后，必定会圆满落幕的。是啊。管石用公的老头那边说些什么，咱们可没做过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都会站在你这边的。对不起，那大家为我操心的。明南那八大师这番没头没脑的话，我可是一点都没放在心上。咱们走吧，连同那个打不开的路口在内，还有许多未知之秘等着我们去解开呢。嗯，我就是喜欢这样的夏侯大哥了，咱们这就走吧。好，这边应该也是支线了。什么怪道士在问神镜的事？神镜，这位夫人，这道士先生所问的神镜，莫非是朱幻神镜？哎，功臣你也知道了，原来这件事在城内传开了。那位道士还说不愿张扬此事，要我帮他守密的，看来是白费力气了。不，我只是从耳闻此镜之名而已。那位道士先生呢？哎，他都没继续讲。好，这边方老爹，方老爹，恭敬不如从命，这我们就收下了。既然暂时不能回去干活，只好在这边歇着了。如果公子有什么要找老头子的话，来这里找便是。方老爹，我想向你打听一样东西，你可听过朱幻神镜这样的东西吗？朱幻神镜，老头子的确记得这件事。只没想到自先前那位道士先生之后，公子因为来打听这陈年旧事。原来一位道士先生已经来过了，我被愿闻其详，请前辈不吝见告。话说在十年前，此地有位叫极寒的大师商人，他靠着丝路贸易的生意作为沙洲首富，不但城里盖了700的豪宅，还把妻小家人都接到这里同住。这位商人在经商致富之余，还嗜好乘沙洲商贩翻盛之便，收集各种珍物古玩，不论宋瓷、唐马、窑雕、佛像，都在他的收集之列。不止如此，他对神异之物特别着迷，不管是玉珠或香炉，只要是神异事情，他就不惜重金收买珍藏。没想到他这个嗜好到最后却害了自己，在他马进一面从中看到神异景象的宝镜之后，他家里人就接二连三死于非命，先是奴仆女士，继而是他的母亲和妻子。这件事成了沙洲城最大的奇案，轰传整个沙洲内，当时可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依张样貌来看，莫非那宝镜是有什么妖异之术？是啊，当时大家都这么想，可是极寒收藏众多，没人会知道问题出在哪一件。他找过当国寺的元智大师帮忙，可是也找不到邪气所在，只知道那些人死时身上并无伤迹，但是面容扭曲，是看到什么极为恐怖之物，因而笑到神魂气绝一般。专门食人心魄、各恐惧为死的妖魔，这个、晚辈倒也不是没听过。这故事的结尾很是悲惨，姬寒始终舍不得放弃收藏，连他的儿子也死了之后，就只剩下他一个人，再也没有人敢踏进他的豪宅一步。最后，在一个没有月亮的黑夜里，有人看到姬寒像发狂似的，抓着那面朱幻神镜，赤脚往城外跑去，一边轻易的大喊着：“是你，是你，还我的家人，还我的家人来啊！”从那之后，就再也没人见过他了，和那面被诅咒的镜子。
想是他终于发现那面镜子作祟，可是为时已迟。话说回来，方老爹，可有谁知道他最后到哪里去了？虽然没有人亲眼见到，但是大家都猜他应该去月牙泉，那泉水冰冷彻骨，简直深不见底。若他想要把这害死全家的邪物沉入泉底，那他自此永远不见天日，这倒也十分合情合理之举。原来如此，方老爹，多谢你告诉我这些。公子不用客气，这些陈年旧话能帮得上忙就好了。有方老爹这番话来听来，那么邪剑应该是月牙泉没错，但他邪意似乎在夜间出现害人，在白天只怕很难察觉他到他的踪迹。下次要去月牙泉一趟的话，就挑夜里去好了。喜欢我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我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那谢谢大家会喜欢这集的幽城幻剑录，那咱们下次见，拜拜。